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猫猫姐。一直以来呢，我都特别好奇，这些游戏里面的 NPC 到那个天黑之后，他们会去哪里呢？今天呢，我就来到了这个老师的办公室里面，然后一会儿看一下，到了下午的时候，晚上的时候，他们会去哪里呢？现在这个老师好像来的还不是很急呀，把时间调一下。来了两个女老师了，但是还有别的老师没来呢。现在调一下，调到现在是下午5点。啊，有两个老师走了，我现在要去跟踪他们。哎，这两个老师为什么从这边走呢？他们两个住在一块儿吗？这个方向是去这个篮球场呀，这么晚了还要去打篮球吗？飞高一点。他们跑这么快，应该是朝家的方向飞去吧？他家住哪里呢？很好奇啊。哦，从这里上去吗？这上面这些房子好像是不能住人吧？上这里来了，哇，哇，刚才那老师刚刚在这里就消失了，那是体育老师吧？哇，这 NPC 太强大了，这房子直接钻进去了。刚才那个女老师呢，找不到了。不知道他消失到哪里去了，然后再看一下这边，这教室里面，这办公室里面，哎，这里面还居然还有一个老师，这个老师怎么不走呢？真的很敬业呀，坐这发呆呀，老师你怎么不走呢？哇，这是要走了吗？看一下，这怎么不走呢？这个老师站着发呆呢。哇，这个现在已经是下班时间了，你怎么不回家了呢，老师？哇，这个如果不是旁边那个花子一号在那动来动去的，这个画面都静止了，像照片一样了。这老师怎么在那发呆呢？是时间不到吗？现在是5:41了。完了，我等不及待了，我把这个时间给设置一下，现在是6点。哇，就这么消失不见了！哎，校长，校长也要走。好，我现在要去跟踪一下这个校长，看他家住哪里呢？校长走得很快呀，看这个样子老当益壮呀，虽然是满头白发了。哎，这校长家住哪儿呢？哇，他不会一会儿也要消失掉吧？赶紧堵住他！我去，就这么没了，这就是校长家呀？怎么进去的你们？